早上好，今天是3月19号，我这个车子还没有改装好，昨天去做了核酸，准备今天就离开版纳了，剩下的水电的改装，跟大叔一起去到丽江，他有空的时候帮我把这个车里面的水和电接好。现在这辆车里面除了水跟电没有做好，其他的都已经安装的差不多了。包括车顶的太阳能板也固定好了，就是接线的问题。等到了丽江之后，大叔有时间，抽空再帮我接好。基本上我这辆车就算是改装的差不多了。现在我已经出了傣族园，准备去吃个早饭。大叔已经吃过饭了，他每天早上起来都是自己做饭的，我没赶上那个时间，睡过了，然后他起来的比较早，他在后面收拾他的东西。然后我先吃个饭，在这等他。吃个米线，喝完这个木瓜醋。吃完饭了，大叔在后面加油，我就先慢慢走，他会追上我的。现在到了普洱正源，这里休息一下。哇！空气清新啊，我们两辆车在这里临时停车休息一下，看看这里的风景。大山里面空气清新啊，看到这山路，我就想起以前徒步的时候了。想想以前的时候，徒步走这些路的时候，走的膝盖疼，总想着走下坡路。现在车开上一脚油门就过去了，想想那个时候啊，真的不容易。走过了山川河流，现在我们距离丽江还有490多公里，我们计划还要再赶100多公里的路，留下300多公里，明天再赶。这里是景东停车区，啊，这个先给你走好。好。大叔说那个线给我，我们两辆车停在这里，大叔他们在做饭，我就帐篷搭在这里吧。看看我的车内乱糟糟的，幸好我拿了帐篷，我来搭帐篷吧。现在这边都很凉快，就不用睡袋了，盖个毛毯就行了，晚上也不会冷的。又睡起了我熟悉的帐篷，在这个服务区里，看看这周围的环境，还是不错啊。那边还有卫生间，那边是个房车旅行的，我们两辆车在一起。我们今天一路都走的是国道，就临近快休息的时候上到高速上来了，找了个服务区在这里休息，相对比较安全一点，还有卫生间，那还有水，方便很多。我们现在距离丽江还有360多公里，明天找就近的出口下高速，还是走到国道上面。看这露营生活，大叔有两下子还能颠勺。露营生活啊，露营生活的，哎，有家的味道，鸡蛋，这是家的味道，哎，家的味道。尝尝大叔的手艺，我这录着视频可以吧？可以，那咋不可以？还挺能行的你。嗯，开一天车了，你还不累？这还能颠起来？对，还能颠起勺来。累不累？肯定还是有点累了。不累。老当益壮。对。
城管那厂子扔哪里去了？那木头厂子。洋葱炒笨鸡蛋。特殊照顾我，我哪儿都行，我吃啥都行，应该说。翻这边了。哎呀，香肠，看我们的晚餐，看看今天晚上的伙食，我就是吃闲饭的，蹭吃蹭喝，哎，太幸福了，开车也开累了，好了，明天见。